粉雕玉琢，鬼斧神工，零下八度自然凝结，冰块转眼变成艺术品。天哪，这太难了，这比我想象中要难多了。冷热不均，杂质侵蚀，改变应力也会让冰雕顷刻碎裂。不要浇水啊！不要浇水，不可以浇水吗？原来如此，冰雕的秘密，敬请收看。北方冬天的皑皑白雪总是带给我们美不胜收的奇特景色，无论是银装素裹的自然景观，还是晶莹剔透的人造艺术，利用冰与雪，人们总能让生存环境恶劣的北方瞬间充满童话般的美好。而在众多的冬季奇景中，最吸引人们眼球的要数如今已经趋于国际化的冰雕艺术了。冰雕是一种以冰为主要材料的雕刻艺术，在冰雕艺术家的创作下，冰雕可以呈现出多种形态，如婀娜多姿的少女，憨态可掬的动物，体型庞大的飞龙，甚至一幕幕充满奇幻色彩的神话场景等等。搭配着灯光，在这个寒冷的夜晚，冰雕让世界呈现出冰灯玲珑剔透，花灯流光溢彩的美景，让人流连忘返。那么置身在这些美轮美奂的冰雪艺术品中时，你是否也会和我们一样产生好奇，这些栩栩如生的冰雕究竟为什么如此晶莹剔透，它又是怎么做出来的呢？本期节目我们将揭秘冰雕晶莹剔透的关键所在，通过亲身体验，我们将向你展示冰雕制作的全过程，揭秘制作冰雕的工具与方法，了解冰雕制作背后蕴藏的科学奥妙。你这干嘛呢？哎呀，我这不是冬天来了吗？好看，我专门冻了这么大一块冰，我想雕个什么图案，做个小冰雕呢。结果这一锤子下去，完蛋了。你这是拿什么水冻的冰？自来水啊。自来水，拿冰箱冻的。啊。你这冰不行啊，你这是你刚掉下来的这块是吧？对呀。就不说这大了，你看这小块，这里面全是气泡啊。是，我早就发现了，我发现我这冰特别的污，而且里边都，你看看，就特别多的这裂纹。特不好看，人家的冰雕都是晶莹剔透，我这冰怎么成这样了？我跟你说，如果想要做冰雕，那这个冰首先它得够大，那这个太小就不说了。而且第二，它得足够的透；第三呢，它里面不能有这样的裂纹，它得足够硬，你才能下锤子。那冰雕不就是冰雕的吗？冰雕是冰雕的，但是冰和冰可不一样啊。那雕刻冰雕的冰难道还有什么讲究？我来告诉你什么样的冰才合适。好啊，这个就行。在冬季，人们乐于利用冰制作出各式各样的景观，冰花、冰灯、冰雕塑都深受人们的喜爱。而我们发现，这些冰雕作品都非常的玲珑剔透，材质极为干净透明。而我们用冰箱放入自来水冻结而成的冰块，却无法体现出这样的状态。那么究竟如何才能制成这样透明的冰块呢？这些制作冰雕的冰块到底从何而来呢？王将如果想要制作晶莹剔透的冰雕，那首先这个冰一定要够大够硬，而且呢最关键还要够透，拿普通家里的自来水冻出来这个冰肯定不行。在这儿呢，我找了个地方，这儿里面有咱们需要的东西。哇，在这儿呢，我找到了一个冰窖，这个冰窖里面可以容纳2000立方米的冰块，
而且在冬天在不开任何保温措施的情况下，这个里面可以降到零下十度以下，所以呢可以保证我脚下的这个冰块非常安然的保存在这里。那究竟这些冰块跟我手中拿自来水冻的这个冰块有什么区别呢？在这儿咱们随便找一个小冰块对比一下。这个呢就是我脚下这些冰块里面的一个小碎块，透过它哇真的是非常的晶莹剔透，如果透过摄像机应该能够明确的看到我的一个脸。而且这个冰块是在没有打磨过的情况下，如果打磨以后它会更加的剔透，要不是说我手套隔着它能够明显的感知到这个冰的温度的话，那如果在路边突然塞给我一个这个，我一定觉得它是一块水晶。那这么大这么透这么硬的冰块是怎么获得的呢？咱们出去看一下。通过观察我们发现，冰箱冻成的冰块有许多气泡和杂质，表面看起来发白，而冰库里的冰块却非常透明，看上去就像水晶玻璃一样，这是为什么呢？刚才我们在底下冰窖里面看到的那么大那么厚的冰块都是从这里获取到的天然的冰块，现在呢我身处在北京密云水库旁边的这样的一个山谷里面，这个山谷啊四面环山，所以呢阳光在冬天的时候很难照射到我脚下的这个水域上，那么这个水域呢就会在很短的时间之内结成厚厚的冰块，在短短的十天的时间之内，这个冰层的厚度可以达到40厘米左右，那也就是为什么刚才我们在冰窖里面看到的冰都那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取自这样一个天然的环境。那大的问题解决了，为什么这个冰块能够这么透呢？大家往那边看，即便是这么冷的环境，这个冰层冻得这么厚，但是呢这个冰层下面依然有非常细细的泉水在流过，活水在流动的时候就会有一个特别好的一个作用，就是冰啊是从上往下逐渐冻的，而底下呢产生的气泡会被底下流动的活水逐渐的给推走，所以呢这个冰里面就很少会有气泡存在。而在冰箱里面我们在冻的时候，这个气泡会随着外面一层不断不断往里面冻的时候，这个气泡会不断的往里面压缩，最后那个气泡会留在这个冰块里面，就不会像这种活水下冻出来的冰块这么剔透。原来人工冻结的冰使用的是净水，等水冻结的时候是从四周向中间来冻结，而将水不断流动只能从水面向下方逐渐冻结，这样的方式可以形成均匀并且没有裂纹的冰，这样的冰才冻得更加紧实透明，更加的适合制作冰雕。那制作冰雕的材料我们现在已经弄明白是怎么回事了，真正要把它雕刻成一件工艺品那是非常难的一件事情，需要有专业的人来帮忙才行。王静现在马上应该到哈尔滨了，究竟他能不能如愿获得自己心仪的冰雕作品呢？我们一块儿去看看吧。在中国每年北方一些著名的城市都会有冰雕艺术节，而具有冰城之称的哈尔滨则是冰雕展规模最大的地区。冰雕的制作需要极寒的环境，而上天格外的眷顾着哈尔滨，赋予了这座北方城市四季分明的气候和一条奔流不息的松花江。此时的哈尔滨已是深冬，零下20摄氏度的环境却依然阻挡不了人们欣赏冰雕作品的热情。这里的大街小巷充满了各式各样的冰雕作品，他们有的来自专业工匠，有的来自在校学生，甚至许多对冰雕有兴趣的普通民众也可以在公园里找到从松花江上运来的大冰块，体验一下制作冰雕的乐趣。因此为了探究冰雕制作的科学原理，我们决定从北京奔赴这座全民玩转冰雪的城市哈尔滨。我特别神奇的是啊，我看到了很多大型的冰雕可以被雕刻成城堡啊亭台楼阁，而且还看到了很多小型的一些作品性的冰雕，它们非常的精致，被雕刻成比如说航天员啊美人鱼这样的一些很漂亮的东西。那冰雕究竟是怎么被雕刻出来的呢？给我一块冰，我能不能也完成一个冰雕作品呢？咱们一起去尝试一下。
那么，想要探究冰雕制作的科学原理，并且制作一个属于我们自己的冰雕，我们该如何下手呢？正巧在哈尔滨一年一度的冰灯游园会举办地点赵林公园，我们找到了几块未经雕琢的大冰块。征得有关部门的同意后，我们将使用这里的冰块来制作冰雕。身后呢，就是我准备用来这个雕刻的这一块冰。我打算用这块冰啊，来雕个什么好呢？今天是狗年，咱们要不就雕一只小狗吧。不过在雕刻之前啊，我还是打算先在这个图纸上进行手绘一下。走。2018年是狗年，所以我们打算雕一只造型可爱的小狗来献给即将到来的新年。考虑到冰块是竖着摆放的，于是我们打算雕刻一只坐立的狗，这样可以更好地利用冰块材料。第一步呢，我打算先用这个工具在这块大的冰上将这个狗的这个基本的模样先画出来。这太难了，这比我想象中要难多了。这怎么雕啊？这冰是又滑又硬的。冰的密度为900千克每立方米，而眼前的这块冰至少有200千克重，且冰块在温度非常低的浆中冻结而成。此时的室外温度又低，因此冰质坚硬，很难对它进行雕刻。那么，我们该拿眼前的这个大家伙怎么办呢？这样吧，要不咱去找个这个专门的冰雕师傅请教一下，这个冰雕到底该如何来制作呢？为了得到专业工匠的帮助，我们在冰雕比赛得奖作品展示区内找到了铜奖获得者郑学军。他的获奖作品是一匹生动的马，想必雕刻一只小狗应该不在话下。这个就是我想完成的一个冰雕，我画的一个小狗啊。但是咱们制作冰雕第一步首先要做什么呢？第一步是选择一块冰，然后这块冰表面上有一层污冰，把它扒掉，然后再踏稿。哦，污冰是指就是脏的一些冰是吗？对对对，这污冰是在自然冻冰的过程当中，它在浆里面，因为它是浆面，上面有一些灰尘，还有这个白色的东西，它不透明。那您能帮我演示一下吗？可以。还有这个工具具体是怎么使用的？制作冰雕的第一步就是要把冰块上的污冰去掉，但铲冰可不是一件轻松的活，需要足够的体力和耐力。在郑师傅的帮助下，污冰终于被铲除干净了。这块冰表面上的这个浮冰已经去除完了，然后下一步我们就把这个稿子在这上面钉上。哦，就直接拿这个来定稿吗？可以。在清理了表层的污冰之后，我们需要在冰块上勾勒出小狗的大致线条，这个过程通常被称作踏稿。而我们的小狗冰雕形状轮廓比较简单，对经验十足的郑师傅来说得心应手。用叉子比划出一个小狗大致形状后，郑师傅准备开始下大料了。你要稍微离着远一点，因为上面的冰掉下来会伤到人。好的，很危险。好的。制作冰雕的时候要注意安全，因为面对的是像刀尖一样锋利的飞溅冰块，稍不留心的话就会伤到自己。为了安全起见，没有接触过制作冰雕的我们将远离制作冰雕的区域。同时，郑师傅找来了他的帮手，这样既可以提高效率，也可以相互节省一些体力。
着功夫啊，这个狗的大致的一个形状就出来了。在师傅的帮助下，冰雕已经初具雏形，小狗的形状隐约显现了出来。接下来我们要用小一些的叉子来对冰雕的表面进行处理。冰雕在造型时可以采用雕刻的手法，这样可以强调出冰块的体面关系，突出形体基本特征，使冰雕的轮廓更加鲜明。所谓雕刻技法，就是指雕刻创作中作者对于形象和空间的处理手法。确切地说，就是由外向内，一步步通过剪去废料，循序渐进地将形体挖掘显现出来。冰雕也讲究刀刻痕迹，精雕细刻，强调细刻，或者实行两面雕刻，使线条相互交叉，雕痕纵横交错，更加可以取得远视近视俱佳的观赏效果。郑师傅使用平铲将粗糙的刀刻痕迹铲平，不断地修饰雕痕，较为平面的铲子铲过后的冰块棱角少了很多，显得更加透明有立体感。接下来郑师傅用电锯将小狗的四肢之间镂空，分出小狗的前肢。三个小时已经过去了，室外气温也越来越低，那么今天是否还能够完成这个冰雕作品呢？哎，师傅，我观察半天，我发现这只小狗没有尾巴呀。就在我们的冰雕小狗快要完成的时候，竟突然发现它缺失了一块尾巴。那么还有什么方法可以补救吗？这块可以接一块，连接这个尾巴。你再粘一块另外的冰。对啊。那这怎么胶水？有特制的胶水是吗？是水。直接拿水来粘。对。郑师傅找来一块冰，将连接小狗冰雕背部的部分用电锯锯平，之后开始在两个冰块之间浇水。不到一分钟的时间，冰块就牢牢地粘在了小狗冰雕上。果然啊，这粘上的这块冰啊相当结实。那么看似普通的水为什么能把冰块轻易地粘接起来呢？我们都知道常温的水温度高于冰块的温度，当我们往两块冰之间浇水的时候，冰的表面会受热融化，形成一层水膜，融入到浇下来的水中。混合后的水在流动的过程中又不断地被两侧的冰块降温迅速降至冰点，最终凝结成冰，将原有的两块冰牢牢地粘合在一起。现在冰块已经粘好了，郑师傅将冰块雕成小狗尾巴的形状，并在尾巴上雕刻出纹理，小狗冰雕即将完成。我们这冰雕啊已经基本上快完工了，不过我发现这个小狗啊不够晶莹剔透，我在网上看到过，就是可以往这个冰雕上面浇一些水，帮它清洗一下，让它更晶莹剔透一点。这个工作啊我来帮师傅完成一下。当我们在看冰雕制作过程的时候，经常会看到许多冰雕爱好者会在冰雕雕刻完成时用水来冲刷冰雕作品，所以王静认为可以利用往冰雕上浇水的方法，将雕刻后冰雕上的碎冰冲刷干净。那么这种方法是否真的正确呢？不要浇水啊。不要浇水。不可以浇水吗？我想让这个冰雕它更晶莹剔透发亮一点那种，我就是倒点水嘛。你看我清洗过的地方就果然就变得很透明。你看发现了没有，这一道一道哦，有水流流下来。对，水流动的轨迹就形成了一个一个的冰流。哦，它好像立马就会又冻住，然后它就又发白了。原来在低温环境下，水遇冷会迅速凝结在冰雕上，形成一条条的冰溜子，这些凸起的小冰晶会使冰雕更加的不透明，因此用冷水冲洗冰雕是错误的方法。那有什么办法可以让这个冰雕整个的让它亮起来透起来那种感觉？可以用那平铲。
然后对它进行抛光打磨，或者是用那个电烫板。其实冰块本身就是透明的，只是因为在休克时刀痕留在冰块上，因此冰雕现在不是光滑的。给冰雕抛光打磨的方式有很多，有些制作冰雕的选手会用熨斗或吹风机来快速融化冰雕表面的浮冰，使冰雕的表面更加平整透明。通过一天的努力，我们的冰雕制作完成了。天色渐晚，我们在冰雕上安装了彩灯，在夜晚，小狗冰雕变得更加光彩夺目。在这个师傅的帮助下，我们给这小狗儿通上了电，是不是更漂亮了？不过咱们这个冰雕大概保存的时间能达到多久呢？大约一个半月左右。一个半月，就是说随着气温的升高，然后小狗就会慢慢的化掉了。对，不光是咱们这只小狗会化掉，所有哈尔滨露天的这个公园啊，所有做的雪雕啊、冰雕都会融化的。到那个时间呢，就是各个公园都会闭园，考虑到游人的安全问题。冰雕由于材质特殊，因此无法保持很长时间，在天气温暖时就会自然融化。也正是由于冰雕的这种特性，冰雕也有着残酷艺术之称。那么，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延长冰雕的寿命呢？冰块之所以会融化，是因为周围的热量传递到冰上，使冰的温度达到熔点，从而变为液态水。所以如果隔绝或减缓冰块与外界的热量传递，使冰的温度稳定后仍处在熔点之下，冰就不会融化了。许多冰雕会建在室内，这样可以通过保温材料来隔绝外界的温度，并且一般放置冰雕的展馆内都会放置制冷机来保持较低的温度，使其可以保存更长的时间。所以想让冰雕不化，主要有两种方法，一种是隔绝外界温度，一种是改变环境温度。那么当我们真正了解了冰的特性，利用冰的特性，想要留住转瞬即逝的冰雕艺术也并非难事。本期节目通过验证，我们发现冰雕使用的冰并不是我们普通的冰，要采杂质较少且透明度高的冰，用手提锯切割堆砌，再通过雕刻师们用刨刃、用冰铲、冰撺、叉子等多种工具精心雕刻，最终才能慢慢形成晶莹剔透、栩栩如生的冰雕作品。此外，制作冰雕的冰块要选用自然形成的冰块，这样的冰块透明、杂质少，而且足够坚硬。冰雕技艺流传至今，迈向世界，它承载的不仅是人们对生活的热爱，更是对艺术的向往，让每一个前往观赏冰雕的人都能在寒冷的冬季感受到温暖和力量。而在新年来临之际，人们用双手呈现出美轮美奂的冰雕作品，寄托着我们对生活的热爱，也使得我们的传统文化更加的多姿多彩。